又回大北京了。好呀，这一下就赶上沙尘暴加雾霾套餐呀。跟温哥华比，北京这楼盖得倍儿高倍儿漂亮，北京这路修得倍儿宽倍儿整齐，北京马路上跑这车都是豪车，单就一点哪哪都看不清楚，啥也看不见，哪儿都雾突突的。回来就赶上雾霾加沙尘暴，好呀，一出门这头都疼，头疼啊，鼻子里都不通，这嗓子里就嗓子就咳咳。低速环四惠桥，什么都看不见。